讲修行，落实于生活，讲经典，应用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，畅谈六祖坛经四三零，活在觉性。整理者心灯，读诵者心音。迷人见气，悟人顿修，自识本心，自见本性。迷人即顿根的修行人要见气，因为他执着深，所以只能够慢慢修。而悟人即立根的修行人之所以可以顿修，是因为他已经准备好了，却临门一脚，所以一点就通了。你如果能在门外，我就很赞叹，因为你至少找得到地址。有很多人连地址都找不到，悟后才是真正的修行，故言悟后起修，而未悟之前是摸索。自识本心，自见本性，即你如何观察到那位观察者，如何看到佛性。你会问，我看到无常是见什么？答案是即为见空。生闻见空，不见有，有即能生万法的涅槃妙心。众生皆有佛性，不相信佛性的人为一禅题。学佛就是要见性。六祖言，未传见性法，出世破邪宗。又言，唯论见性，不论禅定解脱。他不教你如何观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，而是直接叫你见佛性。因为见到佛性，你创造的执着就消失了，一网打尽，你全部就会懂。你有很清楚地感觉到你有佛性吗？如果不能，你怎么有可能见性呢？我创造一些名词，只是为了帮助你了解，并非有次第之别。说佛性，一般人听不懂，佛即觉，佛性即为觉性。你知道什么是觉性吗？比如，你一被电电到，手就会马上缩回来。我叫你的名字，你知道我在叫你，这就是觉性。你的觉性24小时都有，没有一秒钟消失过。肚子饿，你就知道吃饭，叫你，你就回答。你睡觉，觉性并没有睡，可以让你听到闹钟，否则闹钟响，你不会爬起来。从生到死，从倒到暮，你的觉性没有一秒钟消失过，此即不生不灭。你只要100%见到你的觉性，你就见性了。我重讲一则公案。有一个宰相叫裴休，他有一天到一个寺院去，宰相来了，住持就来迎接，并带他参观一些高僧大德的画像。裴休宰相看到那些画像，就问住持，画像在此，此人今在何处？如果住持回答死了，一定不对，所以他不敢回答。如果修到最后修死了，那修来做什么？裴休问，有没有禅者在寺院？住持想起来挂单的黄檗禅师，便将他请来。黄檗禅师笑曰，裴休宰相请问。裴休宰相又问，此画在此，此人今在何处？黄檗禅师喊道，裴休。裴休回答，有，便开悟了，就跪下来拜黄檗禅师为师。画中的禅师都有觉性，裴休也有觉性，他触碰到了，当下知道那个就是，所以就开悟了。六祖云，自心地上觉性如来大放光明，觉性即佛性。你当看到你的觉性，只要升起觉性，你就不会执着了。如果觉性你听不懂，我改用觉知一词。眼能看，耳能听，鼻能嗅，舌能尝，身能觉，意能知，
就是见闻觉知及感官系统，每个人都有觉知。请看六祖言，真如自性起念，六根虽有见闻觉知，请你活在觉性，这样就是觉悟。我始终讲一个觉字，你从此字下手找答案。一般人虽有觉性觉知，但不知如何真正觉察。你们学了佛才知道，我要觉察五蕴六尘，我终于看到它是无常无我的。没有学的人不会这样如实观察世间的一切，觉察被你观察的对象，我姑且称之为外面的，即五蕴。你可以感觉到你的感受、想法、念头，也知道你现在的意识形态。无论你观察的多深，它都只是被你观察的对象。很可惜，这样不可以叫见性，因为你没有观察那位观察者，那是本心，又叫自心，又叫自性，又叫本性，又叫佛，又叫真如，又叫如来藏，又叫圆觉。以谈经的角度讲，就是你无法见性，性即心，心即性，心即佛，佛即法。文后思维，你懂得如何觉察你的觉性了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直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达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